大家好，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今天我想静下心来，和大家好好聊一聊藏在我心里很久的故事。熟悉我的观众朋友应该都知道，我今年35岁，之前一直从事程序员相关的工作，但是从现在算起，我已经整整2年没有找到正式的工作了。2年的失业生活让我的生活状态和精神状态都发生了巨大的变化。很多关注我的人都发现我患上了抑郁症。这段时间以来，也不断有人在问我，到底是什么原因让我走到了今天这一步。其实如果单单只是失业，只是职场上的压力，我或许还能慢慢熬过去。可真正压垮我的，从来都不是眼前的工作困难。长久以来堆积在心底的负面情绪，一部分确实来自过去高强度的职场生活。做程序员的这些年，行业节奏快，加班多，竞争激烈，日复一日的高压状态一点点消耗着我的精力和心态。但除此以外，还有一个更深更久的根源，也就是我的原生家庭。可以说，童年和少年时期的成长经历早早就在我的心里埋下了阴影，也是诱发我抑郁情绪最重要的原因。之前我看到一个名人的观点，他应该就是英伟达的黄仁轩吧。他说，在亚洲地区，很多传统家庭里长大的孩子，特别是东亚，这一生大概率都需要依靠心理疏导，甚至长期看心理医生，才能慢慢抚平内心的伤痕。一开始我只是当作普通的言论去看待，可结合自己几十年的亲身经历之后，我才明白这句话背后的无奈。今天我就毫无保留地把我的成长故事讲出来，也和大家一起探讨一下亚洲传统家庭教育里存在的问题。在我的感知里，很多亚洲父母从心底里就没有把孩子当作一个独立完整的个体去看待。在他们的认知当中，孩子更像是家庭的一部分，是父母的附属品，甚至他们会把孩子当作家里面的饲养的宠物一样。他们习惯安排孩子的一切，掌控孩子的生活，却很少愿意停下来认真听听孩子内心真实的想法。他们不会主动问我们到底过得开不开心，不会关心我们到底喜欢什么，向往什么样的生活，也不在意我们内心的感受是好是坏。这么多年来，我一直都想不通，为什么会形成这样的相处模式？为什么亲人之间不能多一份理解和尊重？在我父母那一辈人的观念里，管教孩子就必须要做到足够严厉。他们根深蒂固地认为，打骂、批评、约束都是教育孩子理所应当的方式。如果对孩子太过温柔、太过包容，就会让孩子变得娇气，吃不了苦，将来也无法独立面对生活。这套想法贯穿了我的整个童年、小学、初中和高中。在这样的环境里成长，我的心态、性格都在潜移默化地被改变，很多伤痛也从此刻在了心里。先说说我的父亲，从我有记忆开始，他就是一个沉默又严肃的人。在我的印象里，我们父子之间几乎从来没有过一次心平气和、轻松愉快的聊天，没有日常的嘘寒问暖，没有遇到问题时的耐心开导，更没有亲人之间温暖的互动。
我们之间的距离好像从一开始就很远。我到现在还清晰记得我自己2岁时候发生的一件事。那时候我年纪还小，不懂事，只是玩耍的时候不小心打碎家里面的碗，但这对一个幼儿来说只是一件再平常过的一个小失误，可我的父亲当场就狠狠扇了我一个耳光。那一年我才2岁，懵懂的年纪里，这一记耳光带来的恐惧，我到现在都无法忘记。等我步入小学，慢慢成长，慢慢长大，这样的严厉甚至极端的对待也从来没有停止过。有一次，我只是出于小孩子的好奇，伸手摸了一下家里面刚买的新洗衣机，并没有做出任何破坏的行为，可就是一个这样小小的举动，父亲竟然非常生气地对我说要拿枪把我打死。每次想起这句话，我的心里都会一阵难受。这么多年，我常常反复问自己，这样的相处方式真的是出于父母对孩子爱吗？我越来越迷茫。随着年龄的慢慢增长，父亲也常常和我谈起养育我的初衷。他直白地告诉我，辛苦把我养大，就是希望等到他们年老之后，身边有个人照顾，老了之后能有所依靠。听到这句话，我心里五味杂陈。那一刻，我忽然觉得，从我降生到这个世界开始，我似乎就不是一个单纯的孩子，更像是一个背负予养老任务的对象。在我成长的过程里，我几乎没有感受到那种无条件纯粹的关爱，这也是我心里一直缺失的东西。到头来才发现，原来我只是一个被别人利用的工具。聊完我的父亲，接下来我想说说我的母亲。平心而论，我能隐约感受到她心里是有我的，也有着为人母亲最为朴素的情感，但是她性格太过强势，处事方式也比较蛮横，相处起来让我始终觉得非常压抑，很难真正亲近。我还记得儿时一件让我倍感难堪的往事。小时候，小孩子都喜欢玩水，有一回我贪玩，不小心把裤子弄湿了。这本来就是孩童时期一件无伤大雅的小事，可母亲当时特别生气，直接当着一众亲戚的面把我的身上的衣服全部都脱了下来。她完全没有顾及到我的脸面，也不在意一个孩子心里的害羞跟自卑。做完这些之后，还直接把我推出家门，反锁了大门。那一刻，我站在门外，委屈到了极点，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流，却因为害怕，连大声哭泣都不敢。那种当众被羞辱的感觉，这么多年一直留在我的记忆里。还有一件小事也让我记了很久。小时候我偶尔会咳嗽，晚上那个时候我还是跟母亲睡在同一张床上，一旦我咳嗽，她就会表现得非常不耐烦，直接让我立刻滚出房间，不准我在她身边咳嗽，因为她觉得我咳嗽打扰了她睡觉。在她眼里，我变成了一个麻烦，连身体不舒服都不会被包容。更别说基本的关心了。上学的日子里，别的孩子都能感受到来自家人的呵护，而我却总是孤身一人。每到下雨天，放学走出校门，总能看到很多家长撑着伞，早早地等在学校门口接自己的孩子。可那么多年来，从来没有人为我送过一把伞。
有一次下着小雨，我站在门口等了很久，望了一遍又一遍，始终等不到家人的身影。实在没办法，我只好咬咬牙，冒着细雨一路走路回家。本来以为回到家能够得到一句关心，问我有没有淋湿，会不会着凉，可迎接我的又是一顿指责。母亲不仅没有心疼我淋雨赶路，反而指责我太笨，不知道主动去学校旁边的亲戚家去借伞。在他看来，遇到问题想办法解决是理所当然，但他从来没有想过一个小小的孩子独自面对下雨天的时候的无助。其实在我更小的时候，我并不是一个沉默寡言的人。那时候我天性活泼，特别喜欢说话，也乐于把生活里遇到的趣事、新鲜事分享给身边的人。在小学的时候，我在学习的时候遇到一些不会做的题目，也会鼓起勇气主动跑去问母亲，希望能够得到她的讲解和帮助。可是她只是摆了摆手，语气敷衍的懒得回答，直接拒绝了我。一天又一天，一年又一年，在这样冷漠严苛且缺少温情的家庭氛围里，我一点点发生了改变。我开始变得胆小怯懦，不敢主动跟爸妈说话，遇到事情也习惯把想法藏在心里面，毕竟我就算是说了也没有用，说了到时候也是受到的是一顿指责。慢慢的，我也不再愿意跟身边的朋友同学交流。是从小学、初中再到高中，我的脸上几乎看不到笑容，性格也变得越来越内向孤僻。很多时候我一整天都不说一句话，沉浸在自己孤单的世界里。这样沉默压抑的状态持续了很多年，直到我长大成人，离开家人，步入社会，开始参加工作，接触到形形色色的和不一样的生活环境，我的心态才慢慢的放松下来，也终于重新学会了微笑，性格比年少时开朗了不少。可即便如此，童年时期留下的那些心结、伤痛和负面情绪，也像一道道印记，深深地埋在心底，始终无法彻底抹去。后来我慢慢了解到欧美国家的家庭教育模式，对比之下，心里生出了很多感慨。在那样成长的环境里，父母大多会把孩子当作一个独立的个体去尊重，愿意倾听孩子的心声，包容孩子的小缺点。所以说，在这种环境下长大的人，大多数性格开朗外向，内心自信又舒展，待人接物也更加从容。就比如说我之前有刷到一个视频，有一些中国的孩子被一些荷兰、美国人收养，我能够看得出他们的性格都非常自信，表达能力也特别强，非常的敢说。相对于在中国从小在中国长大的这个孩子，就是有很大的区别。这同时也让我忍不住开始思考，亚洲一些传统家庭的教育方式是不是本身就存在很多需要改变的地方。我相信绝大多数父母内心都是爱着自己的孩子的，这份心意毋庸置疑，可很多长辈表达爱的方式实在是让人难以接受，把孩子当作是附属品去掌控，用打骂、忽视、指责的方式去管教，用养儿防老的功利心态去看待亲子关系，这些模式真的无法给孩子带来健康的成长环境。如今我人已经到了中年，35岁的年纪，一边承受着长期失业带来的生活压力，一边还要
和多年积压的家庭伤痛、心理内耗做对抗，多重负面情绪交织在一起，最终让我确诊了抑郁症。很多时候我都会悲观地觉得，从出生开始，我的人生就好像已经慢慢崩塌了。一路走来，缺少无条件的关爱，缺少平等的尊重，缺少温暖的陪伴，这些缺失影响了我的整个人生。我知道屏幕前有很多来自世界各地的观众，其中有不少成长在亚洲家庭的朋友。我不知道大家听完了我的故事，有没有类似的经历，能不能体会到我心里的感受。传统的家庭观念、亲子相处模式延续了一代又一代，可时代一直在进步，人类的思想也在不断变化。那么我们过往的家庭教育方式是不是真的需要做出改变呢？父母到底如何正确的爱孩子、教育孩子？怎样才能让孩子在充满尊重和温暖的环境里长大？这些问题，我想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今天我鼓起勇气把藏在心里几十年的故事和感悟全部都讲出来，既是和大家分享我的真实人生，也希望能引发更多人的思考。如果你在成长路上也有相似的经历，或者对于家庭教育、亲子关系有自己的看法和观点，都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交流，一起探讨。感谢大家耐心听完我的分享，我们下期再见，谢谢大家。